趁媳妇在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她，看她会是什么反应。你要吃锅里还有人自己吃去，不要吃我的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不舒服。昨天晚上跟他们去吃火锅，吃那个金针菇，怎么感觉没消化？今天早上上厕所，原模原样给它拉出来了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干什么的呀你？怎么样？人家吃饭了，你说什么恶心呀你？啊？你吃你的，我说话还不让说吗？你说一遍说一遍。你吃，你吃什么呀？面条，你要吃锅里做的，自己吃去。哎呀，我肚子不舒服，还是不吃了吧。我怕等下吃过，等下原模原样拉出来就不好了。可让人吃了啊？怎么回事？我吃饭呢，你说的什么话呀？你吃饭我说话还能不让说吗？那肚子不舒服，说话也不让说。真烦人你啊！你吃。哎呀，难受死了。哎呀，放屁！你别笑，你是今天皮痒了是的这是啊？专业的原因吗？放个屁怎么的？咱也不管。人家吃饭你搁那放屁，你讲怎么放个屁？你吃你的又不耽误你吃饭。你别说不管吗？你吃，我起来走走。你要再放，我给你塞出去个去！哎呀，难受死了，感觉肚里面都是气，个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受不住了。你可是想皮痒不你啊？可是想逼我打你来？怎么的呀？人家吃饭呢，你左一个皮右一个皮，你疯跑的干你？肚里有气，那还不排掉吗？那肚不舒服，可知道？你可能到外面去放去，你放干净了你再进来可管啊？怎么这样的呀？那不舒服，也不放屁也不让人家。你给我别说了！感觉这难受死了，肚真子烦人你啊！还有点想拉肚，感觉。你还能拉我到里面去了？难受。你弄什么的呀你啊？你还能真拉裤裆里面去了吗？没有啊。你一时不知，你可叫人吃饭了不你啊？忍不住，实在忍不住，忍不住你给我死一遍我去！感觉哭有点潮，感觉。你可能恶心人，你给我换掉去！你这恶心死了！换什么的？我换点别的呀。换掉去！